这会儿是气温最高的时候，我带上黑妞来洗澡了。黑妞，下去不？去了，看看。哈哈，你别走太远啊，别把你冲走了。多玩一会儿吧，玩一会儿再洗。哎呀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哎，那，等会儿我给解开，给你解开来。去玩去吧。哎呦我天，你瞅瞅，这打完滚就这样。哎呦，这老开心了，这是。你这洗个水浴，再洗个沙浴，这是个杨树啊，怎么还结果了呢？这应该是虫子，虫子包。打开一个看看里边啥样，看。看虫子，这杨树生虫子了。喂，不许往那边走，过来。哎，就在这，在这边上玩啊，不是不许上里边的。这是洗不干净了，这是啊！你洗完了就打滚，洗完就打滚，那能行吗？你瞅这沾着满脸沙子，往哪儿跑？哎，还往哪儿跑啊？哎呦我的天哪！回来，快回来，来，回来！这洗一半就跑了。你瞅瞅，这是按耐不住你这撒野的灵魂了，你这是啊！哎呦我的天！哎呦！那还能洗掉了吗？我的孩儿啊，这得啥？你家伙这得啥洗发香波能洗掉啊？哈哈！行了，别激动了啊！这是按耐不住的自己的喜悦心情。过来吧，快点！哎呀！扎住你啊！钻那里干啥呀？你这好奇心得多重啊！去了，这是玩完沙子了，开始玩水去了。哎呦，过来吧，黑妞儿，过来，来，我好好给你洗洗完，咱就走了，快点，快！哎呀！这毛病是不是改不了了？你这毛病啊，没玩够，玩吧，继续。管不了了，这孩子还说哎呀，那是干啥呢？哎呀，这白洗了，我的天儿啊！哎呀，这可咋整？这可别激动，别激动，莹莹，那不白洗了吗？你这真坑爹呀！过来，来。就这么欢快吗？你我现在对你无话可说了都啊，平时不都可乖了吗？哎呀，这孩子长得真漂亮，快点。哎呀好孩，哎呀，你瞅瞅。这可咋整？
这真是，我现在拿你啊，是一点招都没有啊。你这也不怕我呀？我这一在你跟前一点威严都没有，你也没拿我当回事儿啊。上这里走一圈，把脚洗洗，脚洗洗，走，咱出去，走。你在这等我一会儿啊。这澡洗的有点失败了，洗的身上没有土了，但是全是沙子。刚才打滚打的，这沙子比土干净。沙子干了一斗就掉了。好了，看咱这啊，在这等我一会儿啊，我去洗洗这个毛巾啊，我一会儿就回来啊。这影啊，我不走啊，我不走，俩一会儿也离不开。就洗个毛巾这么大会儿，你说你叫啥？不走啊！这个暖心呐、啊，这咋这么暖心、啊？哎呀，这咋这么？哎呦，开心了。好了，啊，走了，回家了啊。叼着你的，把盆拿着。拿着你的盆儿，走。你看这玩意儿能干活了，不白养啊！知道我拿不过来，自己拿着自己的盆儿，走吧，回家。孩子太懂事儿，你说能不招人稀罕吗？啊，这洗完真亮啊！我这家伙。都反光了，这反光了，你都黑妞。哎，这夸你两句不知道咋回事，拿吧。哎呀，完事了，快走，走，回家。明白，知道到家了。好了，来，接着喝点水。对，刚才都喝饱了哈，不喝拉倒吧，在车上待着吧啊，这回洗白白了。哎呀，这家这精神，你瞅瞅。哎呦，有点开心的，脖子这块没擦干哈。这是个啥？这一天的精神头咋这么足呢？你啊，我应该给你吃点安眠药啊！哎呀，又咬那球去了。